身为70年代上海最浪漫多情的约会热点，著名的外滩情人墙走过时代的冲击与变迁，至今仍然是许多佳偶心目当中独一无二的爱情见证。坐落于连绵的黄浦江畔，情人墙的前身其实是一道水泥结构的防洪堤，如今已经用缤纷的彩色地砖、花岗岩和雕花装饰的栏杆所取代，并点缀清新自然的绿色植栽。夜幕低垂时，不妨与恋人一边在此静静的漫步，一边欣赏迷人优雅的外滩风华，享受一个甜蜜难忘的夜上海吧。